这台变速箱我可不敢轻易说，它在人们心中是神一样的存在，它就是马自达6A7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异响。大家都听到了，异响就是中壳上一个轴承损坏。这个轴承不贵，但是更换需要分解变速箱，把变速箱整个分解完才能更换。我们来分解变速箱。这台变速箱设计很简单，6个前进档，被称为最聪明的、换挡最舒服的，也是最省油的变速箱，可以脚踹信，拳打财符。但是没人说它的缺点，它的缺点呢，就是变速箱里边的中壳轴承容易损坏。